菲律宾武装部队保证，如果中国船只返回仁爱礁，菲律宾军队将准备与其对抗。当地时间2025年10月28日，菲律宾媒体转述菲律宾武装部队的说法：菲律宾的海军怕是连我们的海警都碰瓷不了。显然，菲律宾武装部队又开始挑衅了。既然这样，请菲律宾当局、菲律宾军方请务必说到做到。现在是菲律宾当局、菲律宾武装部队恨不得和咱们打一仗，已把咱们拖到一场不想打的战争中。菲律宾军队很清楚，现在和中国开打，那就是鸡蛋碰石头。在2025年10月24日，菲律宾武装部队在仁爱礁附近叫嚣拦截了中国渔船，抢走了中国渔民的4瓶子洗涤精、1包烟、1袋槟榔、1个手套，同时却将自己打造成海洋生态的保护者。其实是非法坐滩在仁爱礁的登陆舰。菲律宾海军陆战队官兵饿坏了，饿极了，利用深夜下船，开始抢夺在仁爱礁附近的中国渔民食品和物品。据称，菲律宾海军陆战队损坏了中国渔船的发动机，强行拖拽渔船，给中国渔民造成了财产损失和人身伤害。早前，菲律宾武装部队参谋长布劳纳上将声称，不惜一切代价阻止中国登上马德雷山号登陆舰。显然，菲律宾军方现在熬不住了，特别是非法在仁爱礁坐滩的马德雷山号登陆舰，舰上的菲律宾海军陆战队官兵在中国封锁下彻底熬不住了。菲律宾军方坚称，菲律宾有权保护非法坐滩的马德雷山号上的菲律宾海军陆战队士兵，有权为他们提供物资，确保照顾好他们的福利。非常愿意看到菲律宾军队跨过最后红线，对中国采取军事阻止。菲律宾军队有胆子就开战吧，让这一切早点发生吧。我们希望听到打了、打了、打了的声音。平时太客气了，太忍让了。菲律宾当局、菲律宾军方都不知道自己是谁了，应该让他们清醒清醒了。我们现在对非法坐滩仁爱礁的菲律宾海军登陆舰马德雷山号，那是围而不打，不让不挤，困死他们，然后等到时机，轮流不断水炮冲刷坐滩船上，让他们船上的人一刻不得休息。更重要的是，没有干床被，没有火，没有淡水，然后广播优待俘虏，逼着他们下船。这种情况就是菲律宾军方最为担忧发生的，因为中方没开一枪一炮就获得了仁爱礁控制权，消灭马德雷山号登陆舰。菲律宾武装部队成立首支战术弹道导弹发射营。当地时间2025年10月28日，菲律宾武装部队陆军成立了第一支专门的战术弹道导弹发射营，被菲律宾军方命名为第一地对地导弹营。菲律宾武装部队陆军声明，菲律宾武装部队陆军成立了第一支专门的战术弹道导弹发射营，第一地对地导弹营，标志着菲律宾陆军迈出历史性的一步，彰显了菲律宾陆军提升远程打击能力、加强菲律宾防御态势的决心。不过，目前菲律宾军方没有透露具体哪款战术弹道导弹，很可能是向印度购买的战术弹道导弹。早前，菲律宾军方海军部队已经向印度购买了布拉莫斯超音速反舰导弹，这是菲律宾陆军第一次装备远程导弹。除了印度战术弹道导弹、布拉莫斯超音速巡航导弹，美国还在菲律宾部署了提风中导系统，可以发射战斧式巡航导弹，并且对菲律宾武装部队官兵进行培训。印度和菲律宾这两只蚂蚁准备联合作战，一个掐脖子，一个搬大腿，好让竞争对手大象感到害怕。印度和中国作对几十年了，从没有得手还不死心，居然和菲律宾联手抗衡中国，太幼稚了。什么样的人找什么样的帮手，一点不假。就凭菲律宾当局也配给中国画红线？我们应该发展一些无人船只去巡航，发现菲律宾海军、菲律宾海警的船，直接派无人船上去炸掉或者毁掉发动机，就让菲律宾舰艇这么飘着。对于非法坐滩在仁爱礁，派中国海警船带上激光武器，同步开始填岛造陆，反正都是好。